礼物是这个。这是什么？打开看看。试上看看。我在哪试啊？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不用那么使劲收腹，你又不胖。你脸怎么红了？这暖气有点热。我这屋里没开暖气。裙子好看，公主就是要穿裙子才对。我去洗把脸。要怎么给他呢？准备怎么感谢我呀？我们去放烟花吧。好，我去买。好，好吧，差不多了。好的。多少钱？得了，那个。算您200块钱吧，200是吧？好嘞，好的，行，谢谢，谢谢啊。那您放吧，我去打牌去了。好嘞，啊。朱韵，朱韵，买好了，你想放哪种？我想放那种噌的一下冲上天，然后嘣的炸开花的那种。什么？噌的一下冲上天，然后砰的一下炸开花的那种，形容的挺好。就这个了啊。你等会儿啊，我借个火。我有。你身上带了打火机？接着。手艺不错呀，不好修吧？还行吧。公主，用心了。
我就是还个礼而已，你可别多想。准备好了吗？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漫长时光陪你度过。李寻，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那颗炙热的烟火一直是你。晚安。